Oh my goodness！ 到底是在哪里染回来的？其实我一点头绪都没有啦。我们不用戴口罩了。是小番薯跟鸡嫂确诊的第2天。确诊了，我感想。Negative。你看人家在赌博呀？因为你在赌博咩？各位观众朋友，你们听我的声音是不是很奇怪？然后前几天看我的 IG Story， 是不是知道我生病了？今天我又做了多一次 test， 你们看一下那个结果。Oh my goodness！ 你看那个颜色，西北色哦，这次就够力了。其实我在生病的那个时候啦，验的时候是没有事情的啦。然后今天是礼拜天，因为我的女儿感到有点不舒服，所以我再去马来验。结果2条线非常的深，现在我在叫我老婆验，然后我女儿已经有点不舒服了，所以最后还是逃不过。我要拿这个 marker pen 来记录每一天 test kit 所验出来的结果。So 这个是我的31 July， 这个是我老婆的。所以呢，我老婆现在是还没有中啦，也希望她不要中啦，所以她现在是戴着口罩的。那她现在戴着口罩，该来的还是来了。既然都来了，就来记录一下我们的隔离生活吧。所以这支影片呢，会拍到一直变成1条线为止。不懂怎样讲其实当下心情也没有很慌张。不懂是不是因为过了一段时间过后，也不会像当初一开始如果有中的话，就会不知所措。你看我女儿 ，Are you okay? Are you okay? You okay? 她要吃枇杷膏。给她喝一些退烧药水先。其实我女儿还没有验的啦，现在等我爸爸把 test kit 送过来，因为刚才我只是买到2支 test kit 而已，没有想到中了，所以我们也不要出门啦，就待在家里面，要想一下怎样分配啊。是咯，一起生病了咯。来啊 Negative。还没有啦，你不要动先。Negative。3、4、5，对。所以呢，小番薯验出来的结果是1条线，是1条线的结果。可是经过讨论过后，怕他是因为潜伏期的关系，所以验不出来，所以还是决定了他还是跟我一起。今天呢，我会用这个香薰机，然后我所用的精油是这种 antibacterial 的。讲真的如果你问我到底是在哪里染回来的，其实我一点头绪都没有啦。可能我就回顾到礼拜1吧，礼拜1也就是7月25号那天。我记得那天我是在马来西亚用汽车送 Grab， 然后间中也是送了5单呀，如果没有记错的话。接触人也根本没有很多，我也没有停下来吃东西，也没有在外面用餐，送了那我就回了。然后再隔一天呢，我就去到新加坡用电动脚车送餐。那时候我就有在外面用餐了。可是我记得我用餐的地点是很少人的，然后有人对吗？也是隔了2-3个桌子那么远。然后间中在接触任何人的时候，我都是有戴口罩的。我真的不知道到底是怎样染回来的，你们懂吗？再来呢，就是去到星期3，27号，27号没有什么感觉，没有什么事情发生。28号我就刚剪完片。然后就在晚上的时候我就觉得身体好像有点发冷，但是我也没有怀疑这个是 COVID， 我只是纯粹觉得可能是我礼拜2在新加坡淋到雨，有一点小感冒这样子而已。然后我就发冷，然后一直到早上还是有一点点感觉，我就拿那个体温计来量量了过后，就好像你们在 story 里面看到啦，我就开始发烧了，然后当天在 story 里面也是一样有看到，我用了 ART 去 test， 结果是 negative。anyway 那个时候是29号啦，然后接下来就到昨天了。昨天就是30号我就明显的感觉到喉咙是不舒服的，但是我已经退烧了，整个人比较精神一点 compare with 29号的时候然后咳出来的那些痰是比较浓的，好像有点结块样子的，而且很难咳出来，但我没有感觉到呼吸不顺畅那你知道今天也就是31号啦，31号也是一如往常，我觉得我还在恢复当中，也没有想要去 test， 你懂吗？怎么知道就突然间我女儿好像不舒服发烧感觉她的身体烫烫的，大概在4-5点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有一点怀疑可是她现在已经退烧了今天我的症状其实也就只是鼻塞，喉咙还是有点不舒服，但是呼吸呢还是 OK 的。
顺畅的。所以如果你问我到底哪一天是第一天，我真的没有头绪。是昨天吗？肯定不是星期五啊，星期五29号肯定不是啊，因为那时候我 test 的时候是 negative 的嘛，所以我真的不知道哪一天是第一天啊。不管怎样，再看怎样啦。总之每天都会 test 到 negative 为止。现在是早上的1点38分了，该量一下他的发烧，好像又来了，差不多38.5度到38.9度样子，量这边是38.5啊，所以呢就给他喝了这个退烧药水，让他继续睡觉。因为像这样子的情况，差不多每4个小时就要给他喝一次退烧药水吧，所以再观察看怎么样。喝了药水就比较好睡啊，你看啊，37.2，算是没有发烧了吧。OK， 好 ，Good morning。所以呢，现在早上起来，趁还没有喝水的时候，就来帮他验一下先。醒住。好，所以结果就是呢，我还是一样是2条线，这个是今天8月1号的，但是我女儿呢，还是一样是1条线。所以呢，现在问题就来了。因为昨天是担心我的女儿有潜伏期，所以就安排她跟我一起睡，然后我全程是戴住口罩的啦。然后连续验了2天过后，我都还是一样是 positive， 我女儿还是一样都是 negative。来，我把再验多一次，还是有发烧哦。其实我本身呢是已经没有什么事情了啦，但是验出来还是一样有2条线。可是我现在担心的是我女儿，因为她的发烧是反反复复的。昨天晚上半夜的时候有突然烧回来，然后一直到今天早上现在又烧回来，所以还是要观察一下。但是她验出来的结果都还是一样是1条线啊。好，所以呢现在已经给她吃饱了，然后也吃了药，你看睡着了。所以呢，现在我手头上的所有拍摄工作啊，还有剪辑的东西，我现在暂时是没有力去动它先的。但最重要的是要把身体养好，然后现在也是要进行一个大扫除，还有把针尖胶都消毒它，要做好一些防范措施先。因为听讲哦，如果是中了的话，在同一个屋檐下会一个一个被传染的，所以现在就要做一些防护措施，把所有的地方都消毒、弄清洁，不管有中没有中都好啊。就是一个预防哦。OK，so 消毒、打扫、清洁全部完毕，然后可以通风的地方都已经开窗给它通风了，满身大汗。所以呢，可以做的都在我的能力范围里面做完了。消毒是最重要的，我觉得。接下来呢，就是看个人的免疫系统的强度到底到哪里了。其实我个人哦，现在本身是没有什么东西了啦，只是偶尔还会干咳，还有声音有一点很难听，所以今天的工作全部没有办法做了。原本今天有一个拍摄的，结果就要跟厂商讲延迟拍摄。还有一样就是我发现到今天我有一个症状啊，就是味觉还有嗅觉没有那么灵敏，好像隔了一层东西这样子。我问如果你们有中过 COVID 的，是不是有相同的情况？这个东西呢，会是持久性的还是暂时性的？可能你们可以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我希望是暂时性而已啦。OK， 就在我女儿睡午觉起身过后，她又发烧了，所以呢，我们决定就带她去看医生。所以呢，我就交代我太太去问一下医生到底要怎么办，因为现在我女儿她发烧是反反复复的。现在他们已经去看医生了，等他们看完医生回来过后再看怎么办。OK， 刚才呢，我老婆已经带我女儿看医生回来了。医生是这样子讲啊，担心她是那种小孩子的流感，然后并不是 COVID， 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最好就是把我跟他们完全隔离开来。可是这个对于我们来讲好像有一点小困难啦。如果你们是有小孩的，你们都知道啦，因为有时候小孩子会要黏爸爸、黏妈妈，不一定了。所以这个再看怎么样。但是无论如何，现在我们有了一个新的计划。所以现在呢，我会搬离这间房间 ，OK， 我会完全不进这边房间，客厅我也不进，我老婆工作室我也不进，饭厅我也不进，厨房我也不进，总之哪里都不进。然后我的活动范围呢，就只是限制于我的这个第2工作室，就是这边了。
我已经把床搬进来了，你看，我会睡在这边。这是我的第二工作室，不是楼上那一个，因为楼上那一间是开放式的，所以是完全不适合在那边隔离的。所以接下来的日子呢，我会待在这个第二工作室这边，因为这个第二工作室的好处是它可以直接通到后门。我这里有一个压的 ，OK。所以这边呢，把门关掉，那边厨房出来哦，有一个压的，这边是可以直接通到外面去，外面是比较通风，外面风会进来嘛，所以就可以让空气流通哦。再来呢，就是这间厕所是我的活动范围啦，我们会把这个门关上，我只限制于活动在厕所跟我的第二工作室。接下来呢，我会跟我太太讲，叫她做第二次的消毒啦，因为其实该早上的时候我已经把整间家都消毒到很干净了。before 我女儿去看医生之前，我还是有到处走动啦，所以可能等一下来一个最后的消毒，然后他们就可以自由活动了。所以明天再 update 你们看怎么样啦。早安，各位观众，今天算是我确诊的第3天吧，就从有验到 positive 那天开始。说第3天的状况是怎样呢？我的声音一样还是那么难听，然后昨天晚上也睡得没有很好啦，因为我的这间工作室是没有冷气的嘛，而且这个床搬进来又有点硬，就有一点睡到腰酸背痛的感觉。再来呢，就是我发现到一样东西，昨天不是跟你们讲，我吃东西还有闻东西的时候，好像有一层膜在前面。然后我今天早上一起来哦，我发现到我的嗅觉好像完全没有了哎。我嗅不到我贝贝的味道哎，我连我自己衣服的味道也嗅不到，够力啊！这个应该是暂时性的吧，其实我有点小小担心啊。哇，不要管它先。今天会是2条线还是1条线的 ？OK， so 那个成绩也是的，还是一样是2条线。然后现在呢，我的女儿跟我的太太在验证，现在去看一下他们验到怎么样啊？他们应该是验好了。OK， 所以你们看到我没有戴口罩，也应该大概猜到是什么事情啊？是的，所以呢，我的女儿跟我太太在今天，也就是8月2号啊，正式确诊。其实我觉得这样子会更好啊，不然哦，一直隔离来隔离去，一个人在这边，一个人在那边会很麻烦。所以全部人都确诊了，我觉得反而会更轻松啊。确诊了，我感想。我感想哦，就好好照顾自己哦。耶，我们不用戴口罩了。我觉得这样子很方便啊，不然的话哦很麻烦。我跟你讲，第一个晚上戴口罩跟他睡的是 disaster。这个不是中 COVID 咩啊 ？Negative。这个像中 COVID 咩啊？现在中 COVID 的小孩都是这样的。哎呦。好了。哦，这个昨天发烧了过后，今天好了，今天成2条线哎，很奇怪哦。他昨天发烧的时候哦是1条线的，然后今天发烧好了2条线，难道现在 COVID 的品种已经进化到那么厉害哦？哎呦，你要傻婆嘞！COVID 没有症状是给你变成傻婆的啦。傻婆，这个是 COVID 新的症状嘛？哈？疯婆。猫咪，我在写物质。是什么颜色的物质哦？不卡了 ，orange color, yellow color。OK， 那你继续吧。Good morning， 各位观众朋友，今天呢是我确诊的第4天，然后是小番薯跟季嫂确诊的第2天。刚刚起身了，我们再验了多一次，给你们看一下成绩。哒哒，这个是我的，还是2条线 positive， 然后哒哒，这个是小番薯的，一样还是2条线 positive。至于季嫂呢，我觉得不用验了啊，因为她已经开始有发烧，然后喉咙痛，全身不舒服的状况了，所以呢，她验了还是一样是 positive 啦。可是有一个问题是哦，现在我跟小番薯啊，身体状况是已经 OK 了的，但是还是一样是2条线，所以呢，我们还是一样没有办法出门，还是一样要在家里继续我们的自我隔离。到底几时才可以变1条线啊？请大家继续看下去吧。你以为在赌博啊？
negative 300哦。 negative negative 看看人家在赌博呀，以为 negative 你在赌博咩？ negative negative 观众朋友，你们看到吗？但是不要高兴得太早，我开另外一个给你们看，擦啦！哎，原本呢，我以为今天确诊的第5天 ，suppose 应该是可以出关了的。那你知道，我妈妈提醒了我一下，要用擦鼻子的比较准。所以呢，你们刚才看到那个一条线哦，是我在早上的时候，就是用吐口水的方式来验的。结果它呈现一条线，我是蛮开心的啦。然后我的妈妈叫我拿另外一个验鼻子来验一下，怎么知道呢？结果就出现了2条线，是一点小小失望啦。因为其实我现在本身哦是已经完全没有什么事情了的，而且昨天也拍影片呢，就可以完全正常工作。可是无可否认啦，我相信那个病毒应该是还有蛮多的数量在里面的啦，所以才会呈现2条线。因为我问过pharmacy，他们是这样讲啦，如果验鼻子的话 ，anytime 你都可以验的，不管你有没有吃东西啊、喝东西。但是我觉得口水的 test kit 哦，真的好像是有点问题耶。even though是我早上起来哦，完全没有喝水，完全没有刷牙情况下验到是1条线。但是我在用另外一个 test kit 的时候擦鼻子的结果是2条线，真的是玩弄我的心情啊！可是其实哦，它的线的颜色已经很浅了啊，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差不多了的。那么可能就让你们来知道一下我在第5天的状况，因为前1-2天哦，讲真的，尤其是昨天，我的嗅觉跟味觉哦是完全没有了嘞，我终于感受到那种感觉了，是真的很不好受，觉得吃东西没有什么意思这样子啊。但是呢，今天早上吃东西的时候开始有酸甜苦辣的感觉啊，小确幸，因为我很怕这个是长久性的，如果是长久性的话，我就完蛋了。但好彩，逐渐的，今天我已经开始恢复我的味觉跟嗅觉了。至于咳嗽呢，还有一点点的咳嗽啦，但是伤风感冒啊，这些全部都没有了。但是我的鼻音还是蛮重的，其实可能你们真的听不出，可是我自己感觉得到了。说发这个就是我在第5天的情况啦，所以呢，就看明天或者是接下来的1-2天会是怎么样。So 明天等结果。Good morning everybody， 今天是我确诊的第6天，所以呢，今天就来验啦，最好是可以1条线。昨天已经被欺骗了1次了，所以今天就直接用擦鼻子的方式来验。现在有点小紧张，成绩如何？要等一个15分钟再跟你们讲。OK， 各位观众朋友，所以呢，再给你们看一下我的 test result。嚓啦！是的，你们这样子看呢，可能感觉上是1条线，可是如果你们再看仔细一点啊，你看到吗？这边还有一条浅浅的红色的线呢，我不知道你们看得到吗？有没有？有没有看到一个浅浅的红色的线？我这边肉眼看是看得到啊，我相信镜头看应该也是看得到吧？你们看。还有一条浅浅的红色的线，所以我觉得呢，那个病毒量应该是大大减少了很多啊。这代表我还没有完全康复，可是我的身体状况现在让你们知道一下。其实我本身觉得是已经好很多了，然后味觉啊、嗅觉啊已经开始恢复了。虽然是还有一点点不那么灵敏，我应该这样讲，对，就是味觉跟嗅觉还没有像之前那么灵敏，但是已经在好转中啊，就是1天比1天更好。声音的方面呢，我就不知道几时才会变回来啦。然后这几天哦，我一直在想哦，到底是在哪里染回来的？我想了又想，我想到一个最有可能性地方哦，其实就是新加坡关卡。因为你们知道吗？我们在过新加坡关卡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哦，是需要摘除口罩，然后做这个生物认证的，因为他们需要 scan 我们的脸嘛，所以我们就必须拆除口罩，大概一个10秒钟这样子吧。你们不要小看那10秒钟哦，我是这样觉得啦，因为我每一天都会有上万的人在那边经过，所以就算是你摘口罩的那10秒钟都好，都很大的可能是会被感染的。Anyway， 现在呢算是差不多好了啦，可能我们再等多1天，看一下明天会不会完全显示是1条线，明天再让你们看一下。哎呦喂呀，各位观众朋友，今天呢是我确诊的第7天，是的，正如你们刚刚所看的，还是一样有一点点浅浅的线，你们看，还有一点浅浅的线在这边。
我的天啊，到底要几时才会完全没有线呢？我们再等明天。Good morning， 各位观众朋友，今天是我确诊的第8天，终于啊，我要给你们看我的 test result。嚓哒，是不是已经变一条线了？你们看，清清白白的一条线，有没有？看清楚一点哦，就只是一条线而已。耶，我终于出关了，耶！哇，8天哎！昨天还有一点浅的一条红色的线，可是今天呢，就完完全全是纯一条线，浅的都看不到了。终于啊！讲真的，其实2年多才中，我觉得算是蛮幸运了啦。其实起初我是打算要等到它流感化的时候才中，因为我觉得每一个人都应该会中的，只是说流感化过后才中的话，那个杀伤力就没有那么大。虽然是讲我是在疫情2年多过后才中，其实那个杀伤力也是大大的减少了非常的多。它并没有像当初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如果是在疫情一开始的当初就中这个新冠肺炎的话，那个杀伤力真的是不可想象的。其实这整个过程中，我都觉得它的杀伤力真的是没有那么严重了，就好比普通的伤风感冒的感觉是差不多一样的。好啦，所以今天终于可以做一个结尾了。如果你是还没有中新冠肺炎的，继续防卫下去 ，OK， 继续 protect 你的家人，继续 protect 你自己，一直直到这个病毒真正的流感化。但是如果你已经是中了 COVID 的话，你只需要好好调养你的身体就好了。其实要等到什么时候它才真正的流感化，讲真的我也是完全没有头绪啦。但2年多过后才中，我觉得已经算是不幸中的大幸了吧。而且我看到小番薯跟纪嫂也是没有什么事情，这样子我心里就安心蛮多的。好啦，我觉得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希望通过这支影片，你们可以从中得到一点点有用的信息。还有，如果你们觉得这一支影片不错的话，喜欢这支影片，记得订阅我，打开小铃铛，还有按赞。我们下一支影片见，拜。